六三三，我是玲玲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出发去动物，不对，动物园的户外教育旅行。好，现在到的是高速公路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吧，拜拜。六三三，我是玲玲。然后麻烦爸爸请用这个开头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动物园，我们的户外教育。好，拜拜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已经下车到动物园了。那我们现在呢要排队入园，在已经到入园里面，然后到了红鹤区。红鹤，好，走，好，走吧。现在不理红鹤。那我们现在看到熊猫，你们看到圆仔吗？麻烦请剪辑师帮我放大。好，圆仔他在吃竹叶，那他在看你耶。他没有在看我，他不在看我。他有一段在看你。没看到。好，哼，它那个牙子有点像吸血鬼的牙子。我们现在熊猫馆已经逛完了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大狮的那个，没有一个小时。我们要先去大狮野兽区，走，要看运气 ，go go go， 看运气才能遇到狮野兽。但是水豚里面可以绕蛮久的，很长，对啊，路程很长，超长。我喜欢走路，就算隔天脚痛没关系。只要可以看到东西就好。超美啊！是啊，还这么高哦。很长。那我们现在就往前。我可以帮你点头。是哪里？请我穿山甲吗？呀，这还要现在排队时间。热带雨林排队，幸好我们先来，不然我们就要排队。热带雨林区就这里。等一下会不会走下去会很久？不会啊，你看玲玲脚步应该就是够。多疼！啊！玲玲别跑了啦！不喜欢。好好好。那我们现在来到大狮野兽区，我的同学在找鳄鱼。你是孩子？我拍一下鳄鱼，过来过来。玲玲，你要不要拍？好，我拍一下。过来过来。哇，好酷哦，这么近哎，之前都是很远的。快点过来，张开你的嘴一半。这次已经很近了。就在一个冲撞的这个步骤。哇！有蜥蜴兽哦，有蜥蜴兽。哦，水豚。水豚呐、啊。哦，水豚啊，都是。哇，蜥蜴兽在这里呀、啊，看运气好不好？对啊，要看运气。我之前看到它在要食物。看一下都是什么？我刚刚也有。是什么？蚂蚁。蚂蚁有多大？蚂蚁的动画。蚂蚁的东西。展示。好，再来跟鳄鱼最后。不好运感。好，我们走吧。不，那里面有水獭。所以你的运气不好，你看到是一烧，对不对？对，只有看到一次过。是什么地方？我只看到一次而已。水豚每次都看得到，这是什么啊？水獭嘞？水獭啦，水獭，水獭，不能给它喂食。看得到吗？没有，水獭躲起来了。没有啊，没有。还有水下。哎，看到了，哪里？在里面。哎，哦，在里面。哎，出来了！好可爱哦！好可爱啊！好可爱哦！啊，它站起来了。Hello。我幸好我开超强防守，好可爱呀！啊，下去，游泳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到了，他游泳，过来，哇，他等到这里，他盖仰式哎，过来，过来，啊，他们的叫声好可爱，他跟你打招呼。我们现在看到了猴子，是什么？大狮野兽长这样，有看到吗？大狮野兽没有，我以前我之前看到，我没有啊，没有看到。我以前我看到一只就在那里，然后结果现在没了。我之前看它是在那里要食物，好了，它不见了。等会我在那里，在哪里有？我也没有带扇子，我忘记带了。这样子，应该要喷水了吧？这么。
现了。你不叫他们不要喷水，然后他们就不喷了。我又没有在他们不喷水。这是什么黑黑的？那是食蚁兽吗？嗯。哪边？那里。那边呢？哎，你有看到吗？脚脚有，我有看到，有个东西。从哪里？还是那是那个马来貘。没有看到。马来貘。那里有个东西在动，黑色的，有一个障碍物的后面。哦，那是食蚁兽，那是食蚁兽。啊，那是。好像是。那边呢？你自己看。那是猴子吧？我好像也是。现在看到马来貘，好像大象的鼻子，只是没有那么长。它是四不像吗？四不像吗？啊，好稀奇的动物哦，它鼻子好可爱，会动。借我一下，大只哦，一直对，好可爱哦。看到马来貘很开心。那个地方到底是哪里啊？啊？今天完全不按照。9点了，9点可以搭那个车了。可以搭那个。早就9点了。我下一个不是台湾动物馆吗？台湾动物区。哦，然后台湾动物区在哪？慢折我的纸。好，台湾动物区在刚才红鹤的那边。那我们要往这里走。台湾动物区就要开始记录喽。回到红鹤那吗？哎呀，好了。我们要先回去门口那边，加油加油！我要不打车，我不想再走路，我想直接放开一点，直接打车。哎，这是雅婷老师，玉老师，那就想，我想直接打车。嗨，有看了，对，我们有看到，早就看了。妈妈跟孩子都在一起哦。有他们看过了。我们要先进去这个隧道里面喽。来，我们进去，我带给大家。有回音。你真的有看过？直接。Hello。是有回音。哎呀，这边走多穷。等下我。这边。哎，不遮住。亮。把手机过一下。哎，你这个是自拍吧？这是拍照的，好，这个女人叫自拍。快点，我们上去。我帮你啊！啊！我们聊天了，继续等。我要去游园列车了。你们还没有看呢、欸，你们要看吗？对，好看。哈，这里是什么？你们在看什么？里面昆虫吗？有熊。碰到不会怎样啊，看一下。不是含羞草，我想看到含羞草。不，好，我们先去台湾动物去吧。Hello， 主人都去哪了？这里，梅花鹿。我们现在在台湾动物区。对啊，这是台湾动物区、啊。我记得我在这边看，好像有树。啊，我迷路，迷路是这个。这里是看梅花鹿。这是梅花鹿，请看这边是。妮妮，你要记得哦。哎，你俩没有先看。好，现在我看到的是台湾野生羊。哪有阿梅呀？它吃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在休息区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好，那这里有很多东西，他们写请勿喂食。那我们现在就是要等到11点，然后进入昆虫馆做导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等吧。我们现在要等游园车，我们先等其他组的组员，然后呢就要前往游园车的地点喽。
我们现在要搭乘游园车前往下一个地点。我们两个排排排，我们自己坐。我们第二组要好集合一下，我看一下多少位。一二，一二三。好，那下第一班车已经走了。我们要到下一班。第一班车走了嘛？然后我们这时候要等下一班车，好像会很久。第一班车。这是雨林两栖的吗？还是很多大的？一组坐一台。我已经拍了好几张。之前去雨林农场的我在拿单眼镜头拍。我们正在录影，知道吗？我们要看这里，看这里。好了，来，你上车哦，好，上车，上车。坐第二次，好热哦。对啊，很热哎。我们刚已经吃饱午餐，现在要准备发车了。这里这两个，这一个车厢都是405班的同学。真的在拍片。哎，对了，林林，今晚更新。我们现在要前往企鹅馆，好 go！ 我们在途中看到了这个，直列蜥吧，爬上去了，超大只哎，你觉得它会？好大只。好，那我们要先正式前往企鹅馆。那我现在看到乌龟，它不晓得在拍什么，拍进那个东西。那有一只乌龟，它是背着小孩的乌龟。现在要进去企鹅馆了。啊，好凉啊！那里有个垫子，可以让企鹅那个慢慢的爬上去，不然会那样。